森里的花，我想要带你回家，在那深夜酒吧，那管他是真是假，情理真情要把，忘记中意的他，你是最美人家，你知道吗？超哥，等一下，歌词。哎呦，这个最难的给我了。如此动感的节拍，非那个。要耍帅。哦，怎么能有障碍？啥呀？大悲斗 BB 机五三零的007，东北初代便利店 DJ 瞅我也着急。大悲斗 BB 机啊，五三零的007啊，东北初代。哈，大哥，跟着麦克风唱。哈，来，左手跟我一起画个龙，来右边画一条彩虹，走起。右边画彩虹，在你右边再画个龙，别龙别停。没事，不要联系我，大哥大这微信号。小群，小群，小皮裙。好久没有这么尴尬过了。就朋友们，你们好吗？好。呀，小朋友，来唱两句。舞王来了。来，左边跟我一起画个龙，在你右手画一道彩虹。你们唱来。我手上举着一个弓。哇，挺好挺好。你太棒。小小的默契让爱已震动。对不起，太丢人了。对不起啊，实在对不起。对不起，太丢人了。对不起啊，实在对不起。我感觉还不如陪大家聊会儿，咱别唱了，太丢人了。超哥，哎呦，谢谢。谢谢，我就说孩子太善良了，这五十块可不可以拿到？喂，再来一遍好不好？好，唱歌，唱歌啊！不必了，行，谢谢。我们只能唱老旧的歌，才能对挣到钱。我这么努力，你怎么还说出来了，哥？你不是不出声？这嘴型蛮难的，这很考验心理素质。谢谢，100够了吧？160够了吧？100块钱，肯定够。你们那怎么办？那行，我们要不然就是再挣50。我要脸啊，主要是你要啥？你带着我的脸呢？你别要脸，你要啥脸啊你？只能你能挽救一下，来一首，我唱个啥？南山南呗。我跟着你。不再和谁。哇，朋友们，让我看见你们的双手。马迪老师咋的得值103了吧？走一荒无人烟。哎，他的心里在装。自己歌都不会唱了，对自己说谎的哑巴。这伴奏不对，这伴奏。雪纷飞，我都会，咋不对呢？对啊，不对。他歌唱了两遍。四季如春。来，你来，你行，你上。这歌唱了两遍。四季如春。来，你来，你行，你上。他说你人和为人称道的美丽，不及他第一次遇见你。他说你人和为人称道的美丽，不及他第一次遇见你。我没让你改我的歌，行吗？你属实唱的不咋样。谢谢大家，谢谢微风，谢谢，感谢大家花了13块钱巨资来看我的演唱会。
有热汤，这个太好了。你看这个锅真的很有情怀了，就为路人补菜热饭，就一直把这个锅续着。哦，随到随吃，来碗热汤，来碗热汤，坐吧，你们也坐吧，来啊，坐吧，吃，来来点热汤，朋友们，哇，舒服，你这边你自己拿，一会儿我付，这些都是卷好的，是吧？来，朋友们，说到做到啊。你就跑吧。嗯，你知道你失去了什么吗？失去了我。我们。那咱就撤吧。还有谁？就超哥了呗。超哥，还有马迪也来了。嗯。舅妈。哎，舅妈。哎。谁？哎呀妈，超哥。超哥。也不必行此大礼。舅妈。超哥。给我整蒙了，给我媳妇整来了啊！马迪，你见过吗？马迪咋没见过呢？行了，你们出去吧。啊，我来。那不得帮忙忙？就是他们都帮完了。超哥，你们坐，我来吧。我咋的？一点空间不给吗？不是，就是那么想。嗨，我这不是想着我听出来了，别让我们俩在这儿。我们两口子张罗吧，哪敢让你们动手啊？这不是舅妈要帮忙说话啊？放心，妈，娟儿啊，他又。他携款逃跑，把我们全部扔在那儿，我们只能表演挣钱，挣路费才能。他反正都这样，习惯。这不能胡说呀！妈妈，转过来，坐数坐。今天多吃点啊，阿姨。不好意思。什么日子啊？这是啊？这什么日子？不知道啊。我应该弄。给我吧。我自己来。哎，什么水？哎，你最近有一点差，做事情练差那么差，原来你很差是跟阿姨学的，练差。哎，太差了。你最近有点差，写首歌叫你很差吧。来尝尝我媳妇儿的手艺。哇塞，这什么局面？今天晚上这太横了。这个得整一闹一会儿。吃啥？妈，好长时间没吃的。辣白菜炒饭？不是，是鱿鱼炒饭。他小的时候特别爱吃的鱿鱼炒饭。丸子汤，尝尝。这个丸子丁是从成都带过来的。嗯，好吃，很鲜。哇，这还有这个东西？对呀，都没看见。钵钵鸡。哇，钵钵鸡。这是那个燃面吧，属于素椒炸酱面。哇，真香！哇、哦，好吃吧？绝了！好吃吧？你继续炸。我妈说小鹿，你继续炸。哦。呜，别吐出来！你这感觉屁股被人踹了一脚，面条咬了你一口，真的好吃。媳妇儿受到了一致好评啊！哎呦我的妈呀，终于可以！妈，随便我吗？快点，辛苦了。我就是怕招呼不好大家。已经很丰盛了吗？
对啊，都是我做的。这不让。